当着他所有朋友的面向他告白了嘛，我当时觉得应该就 OK 了，应该就成了。就是我刚刚觉得他真的挺感动的，但是他还是说要考虑一下。当时你是准备了挺多的，然后又有玫瑰花又有蜡烛，而且是在朋友的面前，那也是他第一次正式的表白嘛。我也以为他意识到自己的问题了，但是太突然。其实过了几天我是想接受他的，我还约他去游乐场玩。我想着去游乐场玩的时候，他约我去游乐场玩了，还是没有答应我。可以顺理成章的答应。我本来是想着答应的，但是那个时候我想玩过山车嘛，他就以各种借口不让我玩。他说排队的人太多了，或者说太晒了。我出来玩我又不介意是吧，我就拉着他去排了2个小时的队。结果快排到我们，他才说他不敢玩。他磨叽半天，原来就是不敢玩。就你不敢玩的话，你可以直接说出来啊。我一个恐高，你觉得你能这样直接说出来吗？作为一个大男人，对不对？那肯定，我知道他想玩过山车，就是他一进去的话就是奔着那个去的。所以呢，我虽然很恐高，但是我说不就完了吗？你说我恐高，我帮你排队坐的时候，但是我想，我真的很想陪他坐一次，我就想突破一下自己，陪他坐一次。上没上啊？没上。对啊，你没上，你浪费那2个小时排队。但是排队的时候我是想陪他玩的，我在排队的时候一直在做心理建设。但是过山车上面的人啊啊啊的叫，谁顶得住啊？他就是不敢玩，他又不明说。我腿都软了。他如果说他不敢玩的话，理解，这没什么丢人的。对啊，高不丢人，不敢坐过山车也没什么。对啊，这等于又错过了呗。对，然后我就很我那天我就已经很不开心了。每次出来玩都能因为他的，那你为什么不跟他说？你说你别这么肉肉乎乎，你这么肉肉乎乎，咱俩就没一个结果。你这么吊着人家干嘛呀？我没有吊着他。后来那天回去之后嘛，他同事又跟我说他想跟他换班，然后问了他几次，然后他也没拒绝人家。我也没答应。你是怎么说的？差不多行吧。对呀，他每次都说话这么含糊。差不多行吧，应该没答应。然后搞得人家以为他已经答应了嘛，就结果那天没有答应，人上班。不，这跟你，小人女生特别理性啊，这可能哎。对，我就是一个比较干脆的人，我觉得有什么就说什么。我能特干脆的说一句话吗？行。这姑娘根本就不喜欢你。这哪里有喜欢嘛？没有，其实我对他第一印象还行。然后我们俩在网上，其实当时聊得很好。哎，聊得好不是打游戏吗？对，小哥哥带你上分吗？对，对吧？那跟恋爱是两回事吗？那不是游戏吗？对，我感觉我们两个都已经有那个苗头在了，就是他就是确定拍不下来。